那个哄啊，哄到我床上来睡了呀。他说这个床睡是软的吧？那我睡哪里啊？你专门给你拿了个被子，你去看。走。你就是这个睡呢，软的嘛。滚！滚 ！Get out！Get out！ 你把他吵醒了。啊！四面太没穿裤子。自从娃上幼儿园后，我睡不了懒觉了，7点半就得起床。娃他爹睡得还挺香，给娃找找今天要穿的衣服。今天给布鲁搭配这一套衣服，学院风，还是这。哎呀，被蚊子咬了，妈耶！我们给布一下，小小的脸蛋又遭殃了。今天玩莎莎，爸爸给你带的玩具。这个是娃娃，还有小车车，把莎莎放在车车里面。来一个，好，到时候跟小朋友分享好不好？今天周2是玩沙子和小朋友分享玩具日。如果有个小朋友他说把你玩具给我玩一下好不好？不要。不是，你说好，给你玩一下吧。爸爸专门给你拿几个，你要分享好不好？给你拿了3个，你另外2个可以分享给其他的小朋友吗？布布，你的玩具可以给我玩一下吗？对，真棒。哇，好好看啊！哎呀，这个小外套真的我太喜欢了。啊，谁放的屁好丑啊！爸爸，看到后面这个狗狗，就是高高，一模一样。高高，家里有宝宝的一定要去拍这件外套针织衫，男生女生都可以穿，因为它是那种中性的，比较可爱嘛。我是迟到，你现在？怎么不是？娃娃就在我手上。去学校无精打采，拖拖拉拉。迟到了，兄弟。看来现在上学已经完完全全不哭了。今天的穿搭很不错，我很喜欢。主要是我昨天看到有个人评论，鸡鸡你还记得吗？你第1天送布布上学的时候打扮的多精致，结果昨天就是睡衣加外套，然后今天我就。哦，我以为你是为我而打扮的，没想到你因为一句评论打扮。但是我没有化妆，等会我回去就化妆。好，走吧，请我吃早餐。吃。那我不在这里吃，我要去吃那一家，你懂的，那一家。吃个早餐20公里是吗？今天的天气，今天的风景，天哪，太好了！心心念念了2周的米线，终于是吃上了。哇，没得出息。真的很喜欢吃，我觉得这个很好吃，很美味。挺好养活的，天天给你吃嘛。我喜欢喝它那个汤，很鲜。医生说我现在是变异性哮喘。给我开了一个布利奈德福这个什么喷剂，它就是哮喘的，然后还开了这几项，就是现在咳嗽的。